大家好，我是贾医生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中成药通宣理肺丸。这个药呢，在药店很常见，可能呢也有很多人在药店买过这个药来治疗感冒或者是咳嗽。但是呢，同时我们也发现，很多人在用这个药的时候呢，他没有用对。这样的话肯定就很可惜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方剂的组成，还有使用的一些技巧。实际上，通宣理肺丸这个方子啊，它是在杏苏散的这个方子上加减制成的。杏苏散呢，它来源于温病调变当中的一个方子，主要是用来治疗凉燥的。凉燥这个名字呢，大家可能听得少一点，它实际上跟这个近似于风寒感冒，然后又增加了一个燥邪。临床上呢，可能会出现身体怕冷，然后头呢会有微微的痛，还会出现咳嗽，然后有痰，这个痰呢一般是白色的，或者是痰比较清晰。另外呢，也会出现嘴巴干、鼻子干、咽干。我们一般来说，这种寒症造成的感冒一般不会出现干的症状。为什么这个凉燥会出现干的情况呢？因为大家都知道燥邪啊，它很容易损伤人体的阴液，阴液受损以后呢，就很容易出现这种干的这种情况。另外呢，在杏苏散基础上就加了2味药，一个是麻黄，一个是黄芩。麻黄的作用呢，就是增强了这个方剂的宣肺解表还有止咳的作用。黄芩呢，就可以解这种肺中的郁热，因为这个风寒感冒，它很容易化热的。有一个黄芩在呢，就有一部分清热的作用。它如果稍微有点化热了，这个黄芩呢，在这个当中呢，它就起到作用了。如果大家听得不是很明白呢，在临床当中用这个方子呢，记住以下几点，应用起来就比较方便了。一个是寒症感冒，另外一个呢就是咳嗽、咳白痰或者是痰比较清晰的时候用就对了。如果出现了发热、发烧或者是咳黄痰、痰比较粘稠这种情况下呢，就不太适合了。